三亚湾海边海景康养酒店，现在是中午的开餐时间，6菜1汤，包吃包住，粗粮细粮合理搭配，菜品种类多花样多，一日3餐不重样。咱们再来看一下客房，面前的户型属于亲子房，房间65平米，带有阳台，2个人入住亲子房，过年这1个月是16580，幼儿免费，包含一日3餐。这边是观景阳台，卫生间干湿分离，24小时冷热水，房间还有温泉水入户。这边是2000平米的露天游泳池，正前方还有温泉泡池，这里还有儿童玩具，走出酒店园区就是美丽的三亚湾椰梦长廊。酒店周边无论是交通、购物、出行都是极为的便利。三亚湾旅居度假养老，温度气候真的非常的好。